你们生活了吗？这里这里。啊，走哪走了？我帮忙就是家人压压制，然后教练当然没问题了。对啊，又要脱光。阿鲁巴，阿鲁巴。不是吧？那是很难。吃蛋糕吗？不是。对啊，你要吃蛋糕。不是吃蛋糕吗？哎，所以这一间你们是会住到几点？住到明天啊。哎，做五点了，做好五点了，因为我帐篷有带来了。我以为你们很厉害，我就是这样子。没问题啊，也没什么把戏好玩的、啊，也是叫我脱衣服。哎，所以比如说你站在这个这边，哇，我没看到，就这里耶。就是结果，没事，哎，今天就是那个草莓要留给我，草莓要吃，可以吗？今天可以吗？大家觉得还开心吗？哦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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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照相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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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没变过钱？可以吗？你家要打人的时候要先讲哦，我没有教练哦，他妈的，对，先讲哦，原来被蛋糕打到鼻子会红哎，我现在知道，哦，超红的，一打好用力，用颈度这样，没这样，他没关系，对不起，不，打东西给他一下，那个舔干净一下，你如果掉到这种就舔，对，如果掉到这种就舔一下。其他飞奔出来了，那种好了，你舔一下吧。啊，一个是这边我在舔吧。你要吗？哦，这种草莓我在舔到，也还好。真的是。好，没问题。来吃草莓。还好我们的位置还不错。